那我们就开始今天晚上的自学星期五，今天是礼拜五嘛，对。有没有第一次来泽舞的？哇，蛮多的嘛。好，那我们就又可以滥用一下老梗，这样。好，你们还是要介绍一下自学星期五是，它有什么样的起源，然后它是怎么样开始，然后我们今天晚上这一群人在这里做什么？来，里面还有位置，好，我们里面还有位置。前面摇滚区，快点快点，我们就在等你。对，前面这边都可以坐。哦、掌声欢迎他们好不好？好，大家坐。我们还是要介绍一下泽舞星期五，它是怎么开始有这样子的活动啊？它在法国在1930年代的时候，然后有一个哲学家，哦、我太久没有主持，忘记他叫什么名字，马塞尔是不是？马塞尔，他就是每个礼拜五的晚的下午，他就找一群他的朋友，然后到他们家来，这样子像我们这个样，就是一群人聚在一起，然后聊天，然后想说啊，我们最近有什么话题、什么议题可以聊，那想要讨论什么样的事情，那这样就开始变成一种风气。然后在2011年的时候啊，有一群人开始在台北的师大的街头上面，他的那种大声公，那就像我们现在这个样子，是开始就在聊天。那如果你就觉得他们很奇怪，为什么要拿着大声公这样子聊天？然后他们那一次第一天聊的话题叫做自杀，然后就开始了做起这样子的工作。然后他们那时候呢，只有10个人。在街头上面聊天，然后从台北开始，现在很多地方都有泽舞，像、哦、台中、台北、台南、高雄，然后东华也有，就是可能也许哪一天，我们希望各地都有泽舞，或者是都有这样子的相同模式的，或者是类似模式的一个论坛出来。就算说现在彰化有一群人，他们不是在做泽舞，可是他们叫做一群青年朋友，他们在做什么？公民思潮之夜，不过他们调性不太一样，可是他们是每个礼拜五或者是两三个隔两三周也开始在做这样子的事情。那我们就觉得说，为什么要做泽舞？为什么要做这样建立起一个这样子的对话的平台或者是场域？我们希望说，泽舞它有一个精神叫做不能够引经据典啊。为什么？就是它要突破这些太过于专业术语啊，或者是造成的那些知识上的，或者是一些我们平常就想要去接触的议题的隔阂。所以今天在这里，待会如果我们那个主讲人有讲到我们听不太懂，要赶快问他，希望说，可以用比较我们大家都听得懂的话，然后再跟我们讲一遍这样子。那泽舞它有一个非常有趣的特性，就是要自我介绍。有没有人现在想要出去了？要自我？不会吗？好，非常好，大家都很勇敢。我为什么要自我介绍？就是因为我们泽舞想要追求的是，或者是想要诉求的是一个，它是一个非常，这个舞台是属于各位群众的，是属于所有人的。它不是在前面拿着麦克风的主讲人或者是主持人，他们去告诉各位说什么是哲学，或什么是今天我们想要谈论的议题，就只有这个样子。我们希望从每一个各位的专业，或者是各位的学术的素养，还是说你自己的个人的看法，从不同的角度来对于同样的议题有什么样不一样的想法，然后在这个场域里面可以激荡出一些我们觉得平常我们可能没有思考到的一些问题点。那借由这个方式的话，我们希望每个人都可以自我介绍，用10秒钟的时间。如果你们是一群人的话，你们就有1、2、3、4、5，就50秒。50秒，你们可以介绍什么？台中教育大学是不是？好。或者是你没有什么特别的组织啊，你们就可以一起来介绍。如果你那要介绍什么，就想说你从哪里来啊，然后你是学生还是在工作，那你为什么要来泽舞，或者是为什么会对今天的议题有兴趣，那你对今天议题有什么样的看法，你都可以讲。如果觉得10秒钟不够，你可以讲20秒，20秒不够，你可以讲1分钟，然后不能再多了。好，然后大家也很好奇说泽舞到底是怎么运作的，他怎么有办法每个礼拜五，然后有大概都有50、60个人，甚至破百个人在这个地方，像是在聊天一样。我们就是靠着一群那个不知道在干嘛的志工，现在在后面吃东西啊，或者是在长进啊，
就是我们每个礼拜都是靠了大家的各这些志工，然后有利用自己的闲暇的时间，然后把每一个礼拜的工作来完成。所以折舞它是没有盈利的，但是我们还是需要一点点小小的经费，让我们能够顺利的运作。所以我们这里有一个这个非常简陋的，有没有？简陋的这个义助箱，好、哦，不是希望义助箱。那、啊、如果说大家有余力的话，麻烦可以把你的零钱，或者是你要放1000块也可以，把它放在里面。那、啊、为什么我们需要这个小小的经费？因为虽然说来到折舞来，来我们演讲的或者是参与的这些讲者，他们其实都没有收取那个讲者的费用。可是因为他们有些，他们从每个地方来，也许从台北，也许从高雄，那我们希望说，可以补贴他们一些车马费。然后在这个方面的话，我们也希望说，大家一起来，帮忙，而不是说，只有某些特定的人的就把它填满。那大家的话就是尽一份小小的心力，那我们可以继续的把这个活动这样延续下去。好，那我们现在立刻就来进行自我介绍。对。大家好，我叫 Claire。我希望我是第几次来折舞哎，但是我今天会来是因为我认识南道，我认识主讲人，我认识云南人。然后呢，今天要讲的主题咒跟台湾原住民的现代与未来，跟这本小说有很大的关系。那我也是这本小说的，应该算我们是第一群读者之一这样。所以我从初稿到中间的校稿我都有参与到，然后顺便要打一下广告，这本书现在在这里有卖，1本350块。听讲的过程或是听完之后有兴趣，欢迎来找我。好，谢谢。好，你可以准备400块，然后找的钱就放在心里。对对对，好主意。大家好，我是阿哲。那我是从台北来的。我今天会来到这里是因为我认识主持人、主谈人跟语谈人。那也认识刚刚这位 Claire， 我来陪他卖书的。好，那这本书当然我跟 Claire 一样，就是从初稿到校稿一直到成书，我们都有参与在里面。好，那顺便也打一下书哈，大家可以掏出400块来买书，50块就挹注给折舞吧。谢谢谢谢。住在台中，然后是今天是第一次参加台中折舞的活动。希望你以后也可以常来，不要再被骗来了。嗨，我是孔吉吉，我都是大吉黑。你也在录恭喜盖吗？我是大吉，就北边这边。你大吉就北边这边。啊，你叫什么名啊？我叫孔吉。基金吗？基金，你也在有公益搞？徐子珍，徐子珍，我是林玉君。好，你甲伊讲，你莫甲我讲嘛。我是林玉君，那是，阮拢是。什么学校？什么学校？台中。台中教育大学。对啊。今仔嘛是第一摆来，对。第一摆来听考你拜五。我是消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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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消消。消遣。那你是第一摆来？我叫子瑜，然后对，我们都是宗教，不要讲哪一方，我好像也要哪一句，就奇怪，麻烦你讲哪一方。我是林祖文，我们第一届来。我是郭怡静，我嘛是第一届来，我拢是台语的。第一届来，三年届再讲一下，恁大家拢讲第一届来。我是张怡婷，我嘛是台语的。大家好，
是为我如，我嘛是第一间来。为啥你？等等等，你等。如果呢，我刚开始我觉得太混了，不行。那再讲讲为啥你会知这个所在？啊，你为啥改变啦？啊，那你就你代表啦。你既然麦克风传到你的手上，结果你不会讲台语是不是？为什么恁会今仔日来？为啥今恁今仔日来？啊，恁哪会知影退下礼拜哦？还是恁家对今仔日这个主题恁就有兴趣？老师介绍我们来的。哪位老师？刚刚回去要先报告。刚刚回去要先。哪位老师？后面老师好。好，你们要开一个会是不是？那我们等一下再回来你们这边，然后给我们做一个详细的报告，这样好不好？欸，大家好，我是哲武志工，然后我要来宣传一件事，就是明天早上9点，到12点，在台中有一场演讲。是台湾临时政府居民第一来，徐小薇小姐来演讲，所以在台中女中接近那个巨人国中的隔壁的那栋楼的底下的阶梯教室，欢迎大家来，谢谢。大家好，我叫张如英，然后是我朋友推荐我来，就是哲武，然后因为我最近从科技业换到做跟教育有关的工作，然后想说这个机会也可以趁这个机会，然后更了解相关的一些活动。我叫陈志勇，然后我是电台听到哲武，然后我对哲学有一些兴趣这样。啊，是在什么电台听到哲武？我们有去打广告。快乐联播网吗？已经有一段时间为，就是现在的手机都有那种，它会智慧搜寻的。对。他就切，就刚好他们在谈的过程当中听到，听到哲学星期五这个名号这样子。其实之前就已经有看过这个词，只是没有时间参加这样。好，太好了。对，我们希望以后也是可以常常看到的。今天我是洪立聪，我嘛是台语系，我是朋友介绍来。你朋友是老师吗？对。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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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没办法啊，那个师弟嘛，那个当然师弟嘛，哈、哦，哎，那个蔡一章一卷手机，社区营造功能可以参考下嘛，哎，大家电话快快快快快，神社，卖了，对，这基本上是神社啦，好啊，当然，因为我之前在华联，所以对我这边的议题嘛，真有关心，哎，啊，简单讲一下啦，哈，啊，因为。我当然是感觉迄个植物是一个真好的活动，所以就是有请邀请阿新大家来听伊有趣味的话题，啊嘛希望伊来写写得好好。对，刚刚讲就是安尼，所以。我关键啊，对。你看。我你坐迄个电子书，我其实已经都放掉落来了，对。我已经过了，对，只要你还差一千名，感谢，对，好，多谢，广告商，谢谢。好，那个谢谢老师把他的同学、把他的学生都带来，因为我们其实这里有很多的那个教育的工作者，就是有很多老师，然后他们也不管是大学的教授或者是高中的老师，其实他们都会把学生带到这个地方来，然后做一个不同于学校里头的哲学的教育啊，不只是哲学教育，因为我们在这个场域里面可以
每次都可以听到很不一样的议题，或者是很不一样的看法。那其实跟现在我们觉得比较僵化一点的学校教育会有一点不一样的做法。那也非常欢迎各位老师可以带更多的同学来，也欢迎各位同学可以把你们的老师带来。你们要回去把你们的老师带来哦。对，我们总不能说都是老师带学生来嘛，你要回去把你们的老师带来，跟他讲说，老师我跟你讲，我礼拜五晚上都会去一个很神奇的地方，叫做哲学星期五，那你要不要起来？那你就成功了。好，好，换你。大家好，我是Josephine， 我也是第一摆来。咱班今仔日有做侪人来教我们。大家好，我是韩在霞，我是台语的学生，今仔日是头一摆来遮听作文。我唔是。你挂你衣服。是挂你衣服。大家好，我是桂友田，我嘛是台语的，然后就是耶，就迄边。大家好，我是吴文璇，我嘛是台语的，我嘛就迄边的。大家好，我是陈美君，今仔日做欢喜来到遮，啊，我嘛是台语的。你全部都是同班的嘛？对。大家好，我嘛是台语的，然后我叫做吴明耀，真欢喜伫遮甲咱做伙共同来学习。你是几年？一年啊。我是客家人，好吧，想到前面都用台语，所以我就换个客家话。哦，真的吗？大家好，我叫石玉明，我是第一次来哲舞，可是其实哲舞台中刚开始运作的时候，我就一直都有在关注。可是为什么一直都没有来呢？因为我现在的职业其实是超级奶爸，就是在家里带小孩。那我一个礼拜最累的一天就是礼拜五，因为我一个礼拜唯一的社会活动就是我要去彰化的那个建国科技大学教书，那就只有这一天而已。所以照理说，现在这个时间应该是我奋斗完一个下午然后最累的时候。可是因为我前两天我才刚刚认识今天的这位讲者。然后我实在是非常的感兴趣，而且其实我有一点想要来提馆这样子。那这个等一下，那如果有 Q&A 时间的话，再麻烦讲者。那所以我就昨天晚上我就一一跟我妈妈交代，跟我太太交代说，啊，我今天晚上要来听演讲，那小孩就麻烦你们了，这样子，所以我今天就来了，好，谢谢。大家好，我叫何嘉荣，我在广告业工作。那我对文化还有台湾原住民议题很有兴趣。那这是我第二次来参加哲舞的讲座，上一次是那个来听那个什么也爱台湾原住民那个创办人的讲座。谢谢。公藏，我是小公案，然后来自台北，但我妈妈是南投仁爱乡布农族人，然后那个第二次来哲舞，然后那什么，哦，那个现在在南投帮那个民进党的县长候选人补选，当然我是党工，然后我是原住民族青年阵线的成员。没有，我们没。我说有就有了。他说我帅。
那大家好，我叫王如霜，我今天来关心这个议题，谢谢。你来这么多次，已经没有梗了，是不是？大家好，我是宋维婷。大家好，我是许盈宇，我现在在念云科大设计所。云科大，今是特地来吗？还是是台中人？哦，在台中写论文。好，大家好，我叫潘克明，然后我在药局工作，然后是偶然发落到那个周的 Facebook， 他今天有休假就过来了，谢谢。正要去工作啊？什么说？你说你怎？你要去工作？啊、现在要去工作的？没有没有，我说我偶然发现到发落到周的 Facebook， 然后今天有休假，所以就过来了。好好，谢谢。大家好，我是闪亮。哎、欸，你这样太过分了！你还有十秒钟，你现在还有八秒。哎、欸，为什么前面的可以，我不行？那个，因为我很久没有来了，然后因为 Claire 今天下午跟我约会，然后积极推荐我，叫我一定要来，所以我想说我就来了这样子。要来买书？好，我知道。你可以准备400块，剩下50个放进我们的郁金箱里面。大家好，我是纪凯荣，我是中兴大学的老师哦。其实我是今天讲者的国小学妹，然后也是他的粉丝。要啊要啊要啊！大家好，我是汉娜。哎、欸，你们今天太过分了啦，这样不行，都这样。大家好，我是。大家好，我是关延廷，然后我是台中人，不过我大高中毕业之后我就到台北念书，然后我是今年才回台中工作，然后我之前在台北就参加过周的讲座，不过今天是第一次来台中，那因为我以前也念来着，所以我今天就过来。那你下礼拜会来吗？下礼拜可以。我们想要知道那个就是一个参与过台北折舞，然后再来参加台中折舞的人，可以跟我们讲说两边的差异在哪里？你现在你有感觉两边的差异在哪里吗？还没感觉到，好，那我们下礼拜再来问你。所以你下礼拜要来哦。大家好，我叫陈一行，然后我在民国83年的时候，因为我们国文老师有介绍我们看过田雅各，一个原住民的医生作家，我们看了那一本那个情人与妓女，这本书很红，然后看了这本书，它里面总共有10篇。然后看了这一本书以后，其实慢慢去了解原住民，就开始有去了解原住民的一些东西。这个就是我第一次比较去认识原住民的文化，是从这本书里面去得到的。好，谢谢。大家好，我叫林奕喜，那这是我第二次来泽屋，那对，就是刚好今天有空，然后对于台湾原住民的那种。印象其实已经很久没有 update 了，然后就今天就过来，认识一下，谢谢。那你可以跟我们讲一下你现在对台湾原住民的那个印象是什么，好不好？现在，因为之前我接触过的原住民，就我身边接触过，我觉得他们跟我们没有什么差别啊。对，就是就。我感觉不出原住民跟我，就是大家平地人会有什么样的差别，我都感觉不出来。对。你一定没跟原住民说过。哈哈哈哈哈。真的啊，因为我之前我念书的时候，因为一些关系，我接触过一些就是在阿里山走组的原住民。走组不算。不算。是啊，我不敢说。好，那我们再告诉我们说，为什么周主不算好不好？好，谢谢。大家好，我是志忠，然后我是台中人，然后在工作，然后就是那个，下班有空就来看今天的讲题这样子，然后。我之前就没有从文学的那个方面去探讨过原住民，所以今天来听听看这样子。好，谢谢。大家好，我叫袁孝刚，我是
上次来听那个原住民的那个，也是来泽武听那个原住民的主题那个演讲之后，就觉得好像对原住民好像没有很了解，所以就想说再来听看好。这边。大家好，我是于晨，然后泽武志工，然后因为之前在网络上看到主讲者唱了一首《谁跟你是一家人》，所以非常印象深刻。然后今天再来听主讲者另外一个面向，用文学来谈原住民，谢谢。大家好，我是信荣，我也是泽武志工，然后几乎每个礼拜泽武我都会过来，谢谢。这边来。我是林千惠，想要来这里很久了，不过今天全家都可以一起来，就过来，第一次过来，谢谢。全家是，我帮我们看一下好不好？全家在吗？哇，这是一个亲子活动啊，给他们鼓掌好不好？因为觉得这个，所以你看，所以我不只是可以进行同学会，然后还有那个家庭活动，对不对？还有什么班生会是不是？那是什么？师生。老生群，好，就是泽武其实有很多的功能，它不只是来这里谈论议题而已，但是还可以做的那种各种奇奇怪怪的连结，有点像那种老鼠会的那种概念，对不对？你听过安利的吗？的那一种的。大家好，我第一次来泽武，那我其实来台中大概11年了，那小孩大概都是在这边长大，那我是在中山义大任教，那。我会来今天的泽武的活动，最主要是克莱尔跟我说，刚好今天的主讲者是以前没看的网友。那我其实，最近有关那个南澳的一些讯息，都是从那个克莱尔那边的网页的资讯知道。啊，你是负担？他是站长。我不晓得克莱尔是站长，我只知道我是大概是1997。你知道现场有一个站长，三个副站长。哦，真的。我都，所以我对这种东西都是非常非常无知的一个状态。那其实我在跟克莱尔是去跟他买那个现在非常有名的那个手工皂的一个作家，然后跟他买皂的时候，特别推荐。这两个角色大家是连不起来的，不要连起来，大家会搞不清楚啊。这个人跟那个人有什么关系？他推荐我今天来听那个南澳今天的这个演讲。那我其实大概比较印象深刻的是，我刚加入煤矿的时候，其实就看到，我要是记忆没有记错的话，南澳那时候写了一篇叫做《南岛语的漫谈》哦，那一篇文章哦，那其实我对那篇文章的印象非常深刻，就是一章句点，然后论述是非常非常的让我惊艳。那一直没有那个机会哈，亲自见到本人，所以今天就过来这里看看，谢谢。好，谢谢。这边。那我不是他们家人。看得出来。好，那个，其实我今天看到这议题哦，我是特别想要来听一下为什么当代原住民他现在的一些他的未来，就文学方面那。我是后来才知道，其实我也是原住民。对，只是我有疑问是为什么少主不是原住民？那马卡道是说周主义哦，周主啦，对，周主，对周主。那马卡道为什么也这样子类推的话，马卡道跟西拉雅？周主不是的原因，等一下为什么？对，这个我很可以为什么？界之内，它不算原住民。有点复杂。對好，我们等一下听一下那个为什么周主不是原著，后面。你们两个也要自我介绍啊。不要。好啦。大家好，我是佩奇，然后是这个空间好办的算负责人吧。那这空间平常是一个共同工作空间，那在晚上或者周末就会有很多不一样各式各样的活动。那这边就稍微宣传一下，明天下午有一个叫农爱加好食趴的活动，那是第三场。那这场主题叫做秋日啤酒节，所以会有台湾的青年农夫做的小麦自制的小麦精酿啤酒，然后还有下酒菜。那是下午3点开始，可以当场缴费。那如果今天就报名缴费的话，可以省50块。那有省50块也花到一支香烟了。我们要想要把资讯可以公布。
口字边，然后再一个宅邸的家。那报名费是多少？一个人是350，然后三个人好像有也有优惠哦。三个也有优惠，优惠的钱可以投到我们的艺术奖金里面。好，谢谢大家，换小朋友。换你们，换你们。来啦，来啦，自我介绍嘛。十秒。对啊，你叫什么名字？叫叶安台。那你读什么学校？我读宗教大学。宗教大学。你们这样算是学姐吗？同学，同学，这些都是你的同学。你跟他们说嗨，这些都是你们的同学。那你今天为什么会来？我爸爸妈妈来的。哦，好，那后面那个是谁？我没有，他们放弃胡志强跟林嘉荣。你可能去躲起来了，是不是？好，没关系，我们不要勉强他。来，换你自我介绍。我们还有还没自我介绍的吗 ？OK， 我有发现这边还没自我介绍。大家好，我是那个中兴大学那个台湾文学研究所老师。那我今天来跟大家比较不用来加班的哈，就是我要来开发一下新的业务这样，因为我们那个台湾文学研究其实一直很希望有新的作品出来，那所以我今天就是来这边就是先帮同学先来这边看一下有没有什么新的业务可以开拓这样，谢谢。什么样的业务？我们也有点好奇。研究啊，对啊，就是研究啊，然后就是大家可以去就是如果这个作者他可以去带入一些新的创意的话，我就觉得很开心这样子。好，谢谢。对。各位好，我叫郑光亨，郑成功的郑，光明的光，然后大亨榜的亨。然后我先对那个发言人讲一下，我曾经跟原住民喝过酒，曾经跟原住民吃过肉，曾经跟原住民去唱山歌。我告诉原住民他妈的超屌，我觉得原住民真的是台湾很棒很棒的一个文化，所以来这边参加。我原本以为今天讲的议题是其他层面的，没想到也有机会碰到就是要讲原住民话，所以我就待在这边很感兴趣。那我现在身份，我现在是做选举的，我是在。你知道那个子午没有宣传到这一块吗？没关系，因为我先讲我的。我现在在弄政治，我现在在看政治，我现在在接触社会经验，我现在在做政治。我以后未来的梦想就是要当台湾的总统，因为现在的总统，现在台湾的民主根本就完全乱。民主就是要讲道理，总统就是要一个有道理、有核心价值的。而他妈上面这个姓马家伙是个畜生，他完全没有这个人性。泽武应该要讲政治，因为政治面向太广。泽武当然讲政治啊，我们今天讲原住民的现在与未来，其实它就是政治的一部分嘛。对，只是说我们泽武他还有一个，因为他泽武他是为了一个台教的角色。我们希望所有的人都可以来参与，但是这里不是一个非常适合来做宣传个人的宣传个人的一个场域，所以这是长久以来之武的一个坚持。他不是不谈政治，我们有立场，我们想要的是很明确的，我们想要的是很明确的。所以泽武的角色就是去做教育，然后教育要推广出来就是道理，道理会传出，因为道理就会显示出问题的根本，然后也能够去研发出解决的方案跟替代的方案。没错。所以泽武，请继续努力，谢谢。谢谢你，泽武绝对会继续努力的。好，这边我们还有没有自我介绍的？大家好，我是丢哥。看到今天的场子就感受到大家很关心这个原住民的议题，几乎前面两场三场也都还蛮热络的啦。好，那刚刚有那个我们的主持人有提到一个新的一个问题，然后我想说我先放炮一下可以吗？就说咒应该念咒吧，不念咒。后来才知道我跟他们讲，我说因为不能咒就咒你那个咒啊，大家去记得就好，不能念咒，应该念咒族，他们的发音，对他们自己的咒。好，然后我看到一篇那个论文，就是说在他们原本就已经是收翻的，然后呢是因为乾隆的时候，因为那个汉人那个大肆的越界开那个开垦，然后引起他们的出逃啊，发人命。好，在乾隆的某一个年，就是设立了所谓的土牛啊，那刚好在那个咒族的那个基于那个他们的疆界都是在阿里山或什么
什么或什么番鹿乡啊那一带的，好，那他就以土牛为界，就不管你，就是你本身是走番，你都甚至他们的很多人都会要讲台语啊，不管就在土牛之外，好就把你归为生番，就很历史上一个很特别的 case， 那个论文就在讨论这个议题，好就是把熟番归为生番，那从此之后那个他们就是这样子，就被归为所谓的。我们先问一个问题，好，什么是土牛？土牛就是刚刚我讲了一个有一句话就说汉人一直往内陆开垦，然后不止把那个所谓的平埔族啊什么，刚刚有人讲到马卡道啊，还有西拉雅啊，包括北部的什么凯达格兰，中部的巴布萨之类的，好，那些他都已经把他们的土地都开垦完，还不够，还在往内山继续开垦，然后就会引起所谓的生番或什么型，更有人形容是凶番，然后出草，然后感觉好，好，然后就是引起说很多纠纷，然后后来的清政府就是把立一个所谓的土牛界碑，就说好汉人你们就乖乖在这边，好就在那边开垦就好啊，不要越过啊那些所谓的生番就在土牛之外安居乐就是在自己的天堂或者自己好的那个好好的生活这样，啊互不侵犯，好基本上就是土牛 OK。那个门口有还没自我介绍。我知道了。大家好，我是方姑，然后我是东海大学一年级的学生。好，华丽，是吗？我用台语讲呢，真侪囝都有台语的啦。我先来补充个土树叫土牛，因为较早咧做分界时，伊迄土吼，伊甲挖甲哪像有诶较早听咧，所以用土牛这个名称来阮诶来讲这个变化。啊，我叫廖家水，我是台中第六礼拜五诶点名职工。啊，今仔真侪人咧看，啊，我嘛来看者。其实吼，我因为这个组长这个那卡的朋友克莱尔，我先熟悉克莱尔，所以我尾也讲熟悉着王大平先生，啊，搁熟悉着迄阿铁，哦，安尼所以看上去来讲，算讲家己人啊，所以我印象，因为尾后我进前我那卡你的影片，我拢有在改咧追踪，我感觉伊按台语来讲啊，我感觉伊叫声都好个，即两天已经是自首啊，警察也无来找伊嘛，警察你看当然警察，咱都自首啊，咱也唔敢来找伊，迄就是家己，吓，就拢唔敢，你有，我感觉你当时有时间看阿狗个影片，你感觉你讲你会感觉咱原住民好吼，伊听讲汉人啊，因原住民。我感觉无紧，因为我毕竟我相信真侪人嘛，较有诶，即几年啊，真侪人本来是汉人，啊，因为伊了解真侪代志，迄趟诶代志也好，所以伊尾啊，伊拢感觉伊也是白波啊，吼，啊，即大家拢用搁讲吼，啊，用搁大家去用你诶理论去证明即件代志。好，我头先要搁透露一个，我要讲一个，就是讲，阮体育礼拜二之工，阮伫这个场合，阮讲真侪议题，阮探讨真侪议题，阮即上，阮唔是讲歹讲真侪，实在阮台中体育礼拜二之工的人拢知，阮一群人基本吼，台湾的所有运动拢，你定看到阮即群人咧街头走来走去，一拼含警察弄来弄去，因为嘛是阮一群人，但是伫这个。伫场合，阮希望用较开阔、用较参与的心情来讲这议题，吼，咱来用脑筋来思考，咱嘛免讲啊上深的理论，咱用真正常咱人的反应、咱人的认知来讲来论述这代志，来了解这代志就好。好，感谢。来，这边自我介绍，大家好，毕清宇是学生。余神，叫余先生。哦，大家好，我们是台中一中的学生，然后我们都高二，然后就刚好断考了，就来看一下。
然后我是台中大学的，然后我希望就是能够多参加类似这种活动，然后可以改变社会。你叫什么名字？你没有告诉我们名字，我们怎么知道你要怎么改变社会？我叫刘家凯。好。我叫陈冠豪，叫冠豪。好，应该都自我介绍过了嘛？好，大家好，换我自我介绍。哦，我是嘉佑，对，然后我也是哲武的志工。废话，我在这干嘛？对，刚刚有提到说那个感觉跟原住民好像没什么不一样，可是我觉得跟原住民真的很不一样。可是每次我们讲到原住民主义题的时候，我都会讲同样一句话，就是我去年去环岛的时候，是去年，好，我去环岛的时候，当我开始到屏东、台东、花莲的时候，我觉得那是另外一个国度，你知道吗？我觉得不对啊，他们应该要有自己的，应该要有原住民想要过的生活。我觉得那是完全不一样的文化，以及一个生活的习惯，一个生活的方式是完全不一样的。那其实那是一种很强烈的氛围，你会知道说，我们虽然都是人，可是我们拥有不一样的一个生活的方式以及文化，而必须去互相尊重的。而这些生活的方式，其实就是我们所讲的政治。我们想要什么样的生活的方式，其实就是政治嘛。他一直在关心着，一直关系着我们的所有的，你每天上下班啊，或者是来到这个地方，今天晚上过得爽不爽？愉不愉快？听到这个样的议题，你可以得到什么？其实这些都是非常生活、非常日常，可是这都在政治的一环里面。如果这样子的话，那我们就不怕在这个场域谈论任何的议题或者是任何的说法。那我们也非常的，因为今天有人说要来踢馆，或者是有人要说，我觉得这都是非常好的，这就是哲武的精神。他就希望在这里不是全部人都赞成或全部人都反对，而是要有不一样的声音在这个地方开始发酵，然后让我们去思考一下说，诶，这个是不是我没有注意到的，或者这是我没有想到的。那我们希望这些东西，不管是政治业，然后不管是所谓的民主，或者是原住民的现在与未来都好，我们可以从这一群人开始做起。那好，我们今天晚上就赶快来开始我们今天晚上的这一个活动。好，我们把麦克风交给今天的主持人。